你们知道你们的空调为什么到了冬天零下6、7度就不行了吗？制热效果为什么就衰减了呢？那是因为你没有选对空调。今天我给大家拆一款美国的热棒空调变频热霸系列啊，马上我们拆开给大家看一下，告诉你们为什么这款空调零下35度都能照样制热，而且功率不衰减。这是美国36机器啊，变频热泵空调，然后这是热霸啊，热霸热泵空调。外机净重26公斤，毛重30公斤，内机的话10.5公斤净重啊。现在我们就开始拆解啊，把它完全打散，然后看一下为什么它能零下35度制热。因为据我了解，这款空调使用的压缩机和我们普通的常规的压缩机是不一样的，结构比较复杂，所以导致了它能效非常的高，省电，而且在零下35度制热效果还是一样杠杠的。双排铜管对于我们正常的空调来讲，换热效率更高，制冷制热效果更好。然后叶子的话，刚才看了一下，叶子是原料啊，那这种颜色就属于原料。再生料呢，它有添加的另外一种颜色，所以那种没有那么坚固。这个原料它比较坚固啊。好，现在开箱，庐山真面目。还是那句话，好久没看到这种情况喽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哎呦我的妈！这家伙美国真舍得下成本啊！这家伙双排整12根，我的可以。空调外机我们现在全部拆开了啊。美国它也是采用的这种竖形散热，竖形散热为什么更好呢？因为到了我们夏天的时候，那个热气压缩机的热量它是往上的。如果是你平铺的主板的话，你这个热量上去的话，容易导致主板出现问题。所以这种竖形散热，而且它的这个叶子面积比较大，所以它带出来的风量也特别大。所以这样就造就了我们主板竖形散热确实要比横向的要更好一点。所以也就是现在为什么各大厂商都在采用竖形散热。然后还有就是我们今天采用的压缩机啊，最关键的就是这套压缩机系统比较复杂。压缩机的品牌的话，采用的是国际大牌啊 ，GMCC 的这款压缩机叫做喷气蒸寒压缩机。当我们环境温度到于零下5度的时候，正常的压缩机基本上效率也就下降了。但是喷气蒸寒的压缩机不一样，它采用的结构比较复杂。这边有一根补气的管子，也就是说我们把它幻想成 1.5 自然吸气的发动机，这款就是 1.5T 涡轮增压发动机，它采用的是喷气蒸寒的技术，然后导致压缩机的效率更高，反而更省电，在我们零下35度都可以制热。高温的话，夏天的话我们是支持零上55度啊，也就是说我们夏天高温55度照样制冷。然后这款空调带有电子膨胀阀，在这个位置。四通阀的话采用的是港力的。小哥拆过了那么多空调，今天拆这个热棒空调，拆出来感觉怎么样？我个人觉得，从做工用料，我拆了这么多机器，我觉得美国这款热霸空调啊，确实可以。首先，我们看过了很多的所有的常温的空调啊，大家都觉得，哎呀，用个常温空调就可以了，1、2千块钱便宜。但是真正到了那个冬天寒冷的时候，哎呀，师傅，我这空调效果不行啊，怎么办呢？没有办法，你到了零下7、8度，常温空调就是不行。以前我们没得选。但是如今这个社会啊，这个更新迭代比较快，当这个技术有了，所以我们有的选择了。所以大家在选择空调的时候，我觉得可以选择热泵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现在天气越来越寒冷，到了冬天，大家对这个制热的要求越来越高。当零下7、8度的时候，普通空调不能给你带来的热气，它可以。它不仅在零下35度以内能给你带来更好的热气，反而更节能，这就是热棒空调的优点。当然，大家可能在买的时候，这个可能要多一点啊，但是它绝对值这个价。而且美国的这款热泵空调，从我们拆解双排铜管，然后那个风扇叶子用的也是原料，压缩机采用的喷气蒸寒，这个压缩机的成本是非常的贵的，大家对这款压缩机应该是耳熟能详了。现在，首先压缩机是国际大品牌。贵是贵了点，但是东西确实好。行了，这一期的美国的热泵空调我们也看过了，然后今天的视频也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